主动出击却扑空，台中市府追查巴西蛋流向，根据九月份畜产会公布的蛋商公司资料，却发现竟是一栋民宅，仓储地址根本不对。实际的仓储位于中部的其他县市，该进口商业者疑似仓储地点登录不实。难道连农委会资料也是错的？会是超私蛋翻版吗？是否也是这样？台中市长卢秀燕指控跟农业部要资料想稽查，却被回应不方便给，最后台中市府只好主动联系北桃联合稽查。台中市有家进口商有进蛋，但是他的仓储是在北部，所以我们今天会拜托台北市政府帮我们做检查。台中市政府的卫生局有一位承办人员打电话到中央畜产会，那以电话的方式要求提供资料，那畜产会的人员回答他说需要哪一部分的资料，可能请他以书面公文来调阅。那我想这误会是这样造成的。媒体问了一天，甚至上午原定要出席立院推广柚子活动，次长陈俊济也临时缺席，直到下午四点多。农业部从来没有拒绝提供鸡蛋的有关资讯，我们希望他依照相关的程序。但也有人按照程序，却是一样结果。实地立委邱显智说，党团周一就发文，蛋的资料至今没看到。巴西蛋的流向是国家机密吗？为什么不分党派的立委、地方政府，通通都要不到？截稿前，农业部无回应，但早有民众愤怒，门口砸鸡蛋，随即被警方逮捕。而新竹市府也到卖场稽查贩卖通路，从蛋不够到蛋效期问题，国内蛋的哀伤持续上演。TVBS 新闻李学伟、李国政、谢文祥、林佳慧、李素恒、安先生小组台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